好，今天军事重磅特别来关心，解放军的轰6K 是挂鹰击来巡航黄岩岛。另外一方面，同样在南海这边，福建舰则是下南海组建了它的航母编队，说在今年预估呢就可以形成了一个完整的战力。解放军在这个时候秀出实力，是对台海、南海随时都在做备战吗？今天就有这些议题一起来做关心。好，3个火线话题，今天请来宾帮我们特别做解答的，就是有关于轰6K 在巡航黄岩岛，目的是什么呢？威吓美国的航母，还是向台海、南海同时做一个警告呢？第二件事情，我们今天特别要来关心到是福建舰在成型之后，它现在会搭配有许多的武器，不管是055或是歼35隐形战舰等等，或者是这些空警600预警机，再加上反舰弹道飞弹的体系，中国真的能够压制美国航母掌控南海的主权吗？最后来看到的是，同样是在第一岛链，南海这边，菲律宾则是拉拢了美国跟日本。另外一方面，他们也推动军改，真的能抗衡大陆在南海的势力吗？今天就这些议题会一起的来做解读。好，我们今天特别要来关心在军事上面，尤其是轰6，因为这个正义使命军演期间呢，大陆派出了多架的轰6，那它上面其实可以装这个鹰击12反舰飞弹的，巡航在南海这边的黄岩岛。那另外一方面，我们也看到大陆在这个南海的动作非常的多，去年12月的时候，也在南海这边部署了非常多的军力跟武器出动了包括了055大区咸阳号、054A 这个，还包括了衡水号跟大理号、056A 型的护卫舰等等。所以呢，节目一开始我们要来特别请张将军带我们看有关于为什么这个解放军在对台演习期间特别放了这个轰6K 来巡航黄岩岛的目的，是针对美军包括他的林肯号战斗打击群的一个警告，还是他要特别强调他在南海、台海的强大战力？这个有3个特性，我们可以看得出来，中共这个布阵有3个特性。第一个，它是要展现它不对称作战的优势。那它为什么这个林肯号的航母打击群，美国放在南海，它为什么山东舰、辽宁舰或者是福建舰不出现？它不要航舰对航舰，航母对航母，它不要。它现在把055也好，还有动54A， 还有动56A。还有055大区编这个战斗群，加上搭配空中的轰6K， 它变成海空一体。针对的就是这个林肯舰的航母打击群就够了。它不要航母对航母，航母打航母那是对称作战。那它不要，它不对称作战，拿自己的优势来攻击敌人的弱点。因为航母目标显著的话，还不止，它只是展现了海空兵力而已，还没有展现它的弹道飞弹也可以针对航母，尤其我们讲东风21跟东风26，也可以针对航母。航母最怕的就是饱和攻击，那饱和攻击，这刚好055大区动54是负责制空，这个动54A 负责制空，那动56A 啊是属于轻快兵力，因为它不到2000，但是轻快兵力它是负责带着舰对舰的飞弹。是去打，所以看它整个搭配有制空的，有制海的，还有空中的，大家搭配鹰击120，由轰6K 来挂载，也是对的海打击，那就知道这是对海，有对海有对空，那第二个特色在哪里？第二个特色展开双开战场，双开作战，在这个正义使命的在台海在动，同时南海也在做，因为台海是属于东部战区的。那黄岩岛啊，或者这仙滨礁或仁爱礁，这属于南部战区的，那不是东部战区在做，然后南部战区一样，对黄岩岛、对菲律宾把它看住，把这航空母舰看住，双开战场。所以中国倒有这一个，东部战区对这个，南部战区对这些，所以它是可以同步进行。这个双开战表示它有后勤，还有防空作战，还有这方面充裕的支持的能量，可以双面进攻。所以他那么说，他专心只要搞正义使命，不要这个也继续来实施。双开战场是这个特色，这一次来做验证。第3个，我认为是黄岩岛，我认为中国大陆在2026、2027准备要开发，事前的作业可能要开始做了。那换句话说，既然要事前作业要开始做，因为它是国家海洋保护区，国家海洋保护区，那这些相关的军事上的作为都要开始部署，更要积极。更要在这一方面呢，做一些决心的展示。我军长，我的兵力就在这个地方，你不要在那边做测试了，测试3年了，从2024、2025到现在2026，都一样一以贯之，不会说菲律宾
有任何的军事动态，或者美国有任何挺菲律宾的航空母舰在这边，我也要展开行动。所以我都认为有整个迹象来展示的来做推估，中国大陆有这一方面的要准备要开发的这方面动作的迹象出来，表示他的决心是很强烈的，动作是很持续的，不会说很间歇性，我很持续。那代表说这些征候就是要准备来开发黄岩岛。好，刚刚看到的是中国大陆在南海这边针对海上还有它的空中的战力。那另外一方面，我们今天也会特别来关心到的是解放军它的最强战力之一就是福建舰。现在是说预估在今年它可以形成一个完整的战斗力，并且它已经入列在南海的舰队当中了。那军事专家是这样说的：它如果未来所谓拥有这个完整的战力，它会包括它拥有055万吨大驱、052型的驱逐舰，还有054型的护卫舰、下水前舰跟补给舰。那福建舰上面也会搭载各种的战机，不管是歼35、歼15T、歼15DT、空警600等等，能够压制美国的航母打击群吗？厉将军怎么看？我们讲形成战力哈，一艘航空母舰从去年福建舰从去年11月开始正式成军哈，到要形成完整的战力，这中间有很多个过程。第一个，它要先完成所谓的专业的战力。什么叫专业战力呢？也就是分别组合，比如说是飞行员，他要有飞行员会飞会战的战力哈。比如说是这个舰艇上面的勤务人员，他要懂得去怎么装弹，给飞机挂弹，升降机他要会操作。那电子战方面，他要会操作电子战，甚至于船只的操舰操作这都是属于专业，各有各的专业。所以第一个动作，他要完成各部门自己的专业战力，要先完成。当这些专业战力完成之后，第二步他要完成组合战力。什么叫做组合战力？也就是这艘航空母舰它能够组合在一起战力哈。这个装弹的，它很快可以把飞机这个停在里面，把弹挂上去，然后将飞机弹射出去，然后这个雷达那边也很快可以掌握到这架飞机的所有动态，指挥它去作战，然后舰艇它也可以配合这个战机的运作哈，转到它所需要的方向来，不管是接收飞机或放飞机，所以这叫做就是一艘战舰整体的叫组合战力。组合战力完以后，所以完整战力不是光战舰就一艘航空母舰能够作战就要能够作战，它必须要形成联合作战战力啊。联合作战就是我们现在讲的，它必须要跟周边的所有航母战斗群彼此都能够协调一致，包括跟055大驱跟这个旁边的054护卫舰，甚至于跟水底下的潜舰，他们要能够发挥整体作战哈。这样的话才能够达到1+1大于2的战力。那如果照这样讲，就不是1+1+1可能是大于10以上才会发挥战力。那现在以福建舰，我如果说明年来，你看它部署的位置是在南海，我觉得以解放军部署，它非常重视南海，因为北部战区大概只有辽宁舰1艘，东部战区是没有航母战斗群，甚至最近才有1艘055大驱编进去。但是我们看到南部战区，它不是有2艘航母战斗群，还编制了很多大型的055大驱，还有各项的巡防舰、护卫舰。可见呢，中国大陆将南海视为它主要的一个这个制海的一个区块。那为什么是这样？因为美军会从这边从苏禄海或者从巴士海峡经过这边以后经过马六甲海峡以后才能够往东边走。那中国自己本身的石油运输的路线也是从马六甲海峡进来以后，经过这个地方运输到中国的各个省份去。所以对中国来讲，南海是它生命线的一个重要一个枢纽地方，是一个脖子一个颈椎很重要一个位置，所以它会将南海福建舰放在这边。那至于说福建舰将来成军以后，可不可以跟美国的航母战斗群有没有形成对抗的战力、对峙的战力？我觉得一定是有的。虽然说大家会认为说是福建舰只有8万吨，那这个美国的福特级或者是尼米兹级少则都10万吨以上，不管是舰载机的数量或者是核子动力来讲，这2个方面可能远远落后于这个美军的航母但是中国在这个地方，它有整体的一个战力优势有在地优势，包括我们刚刚讲的，它空中它有轰六可以掩护，那这个地方它海底的地形它非常熟悉，潜舰作战它绝对具备绝对优势，还有它可以以陆制海，
我们看到不管是鹰击21、鹰击17哈，这种所谓航母杀手，它可以以陆制海。所以它这个地方，你不能说光靠一艘航空母舰。那如果说将这些因素加进去，我想这综合整体的战力是足以在南海地区跟美国的航母战斗群做一个实质上的一个对抗。好，所以我们看到，那在这边南海的国家第一岛链菲律宾，看到中国大陆的这一切都看在眼里，他可紧张了。所以其实菲律宾早就已经开始也强化他在南海这边的部署，从2013年开始展开的这个地平线。这个是军事现代化的计划，那它也增加了很多的武器，不管是这种轻型攻击机、现代化军舰，或者是陆军的打击部队哦，这是在武器面。那他们也强化跟这些其他国家的合作，包括了美日澳、纽加，建立战略伙伴关系，还有军事互访，要对抗大陆。但是问题是，菲律宾自己内部也有许多贪腐的问题，真的能够抗衡大陆的这个南海的施压吗？委员怎么看？对，我一再的强调过，菲律宾根本就是一个跳梁小丑嘛，它就是一个那个狐假虎威的狐狸。所以如果那个老虎不在后面的时候，这个狐狸再怎么蹦跳，其实它所能够产生的威吓效果都还是非常有限的。在大家眼中，你就只是一个小丑型的笑话而已了。那你说菲律宾现在要组建现代化的军事力量哦，可不可行？这同样的状况，就像我刚才讲的委内瑞拉，跟伊朗是一样的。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组建？你从最近开始组建。对，那你最近开始组建，你就算买得到装备，你也要娴熟，你也要能够互相协同，然后你也要有一定的战术。这些东西不是在这个1-2年之内就可以培养得出来的。那你更不要提到说，今天菲律宾自己内部贪腐问题这么严重。不要讲别的，还先不要讲中国大陆有没有跟这个菲律宾在南海冲突了，就光讲一个海鸥台风好了。一个海鸥台风来了之后，你就发现菲律宾当时砸大钱所做的那些防洪工程，全部都是豆腐渣工程的。这就是菲律宾现在的状况啊。那你连一个防洪工程都变成豆腐渣工程了，你现在告诉我说，你花大钱去买的军事装备，真的可以发挥到战力有效果吗？我觉得这个是可以打一个很大的问号啦。这个委内瑞拉跟伊朗目前面临的状况都是一样的。所以刚才我们在讨论说，伊朗有没有可能扭转？只有一种可能，除非中俄参战嘛。中俄如果不参战，伊朗要扭转很辛苦。菲律宾有没有可能跟中国在这个大陆在南海真正的来抗衡，真正来较量一场？除非美国参战。否则的话，你就说光靠这个菲律宾自己本身的实力哦，你在南海跟中国大陆展开任何的冲突，根本就是一个以卵击石的行为啊！所以这就是你看到说，菲律宾到现在为止，他只敢用各式各样的方法去试探、去挑衅，甚至他连这个军方的力量都不敢正式的出动，以免造成中国大陆方面的误会，给中国大陆借口。他现在只能够说，我只能够在南海不断的骚扰你中国大陆，然后跟美国老大哥示好，说你看我达到了骚扰的任务。但是你说真的要靠菲律宾在这个南海跟中国大陆对抗，这完全是一件不可能的事情了。好，谢谢委员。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